韩大丫，我念往日情分给你活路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能进我曾家做妾，已是天大的恩典。恩典？好大的口气！哼，一个乡野酸秀才也敢给我们锦书姑娘恩典，便是如今登基的陛下，见了他也要尽3分薄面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我本想素衣回乡，留几分情面，是你们自己不要。大哥，快开门，我回来了。你谁呀？嫂子，我是韩栋的妹妹，我叫大丫。没听韩栋说他还有第2个妹子，别是上门来骗吃喝的吧？大嫂，我入宫为婢10年，恰逢新皇登基才被放出了宫，这里确实是我家。娘子，你想吃的山楂糕我买来了。小妹的这个丈夫我认识，10年前他说会一直等着我的。大丫，你咋今儿个回来了？我以为是明天呢。大哥既然说是明天，那看来是早知道我要回来，可为何大嫂却说不认识我，硬是不肯放我进门？快让开，这是大丫，我这就去开门，快进屋。几个月了？快3个月了，刚坐稳胎。从小到大，只要你得了大哥给的独一份东西，你便是这个眼神，如今也是一样。大丫，我……韩栋，这还真是你亲妹子啊！这么多年了，也不见你提过一嘴，你还有个大丫，你这当大哥的可真够无情的。大哥是怕提了我，坏了你们的好日子吧？快，先别站着了，进屋说，都进屋说。韩栋，你这亲妹子离家10年才回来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这屋子能修得这么亮堂，还不全仗着大丫从宫里寄回来的那些银子？是啊，离家10年，恐怕在大哥心里，我这个妹妹早就可有可无了。唯一值得你在意的，大概也就只有那些银子了。大丫，这事儿你也看在眼里，当年那什么彩礼婚事的，就算了吧。曾月，你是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现在他是我相公，我肚里还怀着他的种。你们俩的事吹了，你想再进曾家的门，不可能。等等等等，这都什么事儿啊？什么彩礼？什么吹了？听得我云里雾里的。韩栋，你给我说清楚，咋的？全家就我是外人，瞒着我演大戏呢？哎呦呦，哎呦，娘子快放手，这事儿在外面不好说呀。嫂子，其实没什么不好说的，左不过是一桩10年前的旧事，那时候咱们2家还是邻里乡亲。媒人是请来了，可家里出不起你的嫁妆啊，大丫。要不这样，你再留几年吧。大丫，你怎么还没去做饭？我不留了，大哥，明日我就进宫。大丫，我等你。这件事是我对不起你。相公有什么对不起的？进宫本就是他自愿的，又不是我们逼的。相公如今是秀才，你都25了，他凭什么娶你个老姑娘？小妹，闭嘴！相公，你快说话呀！大哥都不疼我了，难道你也不疼我，不疼咱们的孩子了吗？这场闹剧，倒比宫里娘娘争宠的手段还拙劣，可惜架不住有人心疼。拿去喝吧。要怪就怪你大哥没良心，这么多年家里一个字都没提过你，我又没见过你，哪认得人？大丫，是我对不起你，往后我会补偿你的。可现在你小妹才是曾家正能过门的媳妇，那块玉怀你还是还给我吧。是啊，大丫，你妹妹毕竟有了身孕。是我走得太久了，不怪你们等不下去。如今木已成舟，多说也没什么意思。我祝你和小妹白头偕老，永结同心。
妹妹这进过宫就是不一样，真懂事识大体。你在宫里待了10年，住的是高屋大殿，吃的是琼浆玉液，肯定享福了吧？不好，大丫，你这话说的就没意思了。那可是皇宫，咱老百姓一辈子都见不着的贵地儿。你住的是高屋大殿，吃的是琼浆玉液，这还能叫不好？我看你是享福享惯了，回咱这穷窝嫌弃了吧？大哥，那是皇上的高屋大殿，是娘娘的琼浆玉液。我入宫是去卖身伺候人的，哪里轮得到我这个卑微的奴婢去享受？在宫里，其实难熬得很，命在那儿，有时候比纸还薄。大丫，真像你说的那样，那可是天底下最尊贵的地方。初入宫时，我没权没势，人又不够机灵，不会讨好管事。同批入宫的，有钱打点的，都分到了针线房、御膳房那些体面又轻松的活，我就只能被赶去做最苦最累的活，挑水、洗公桶、刷石砖。那时候日子虽然苦，可我也能忍，毕竟我是过惯了苦日子的。可宫里最可怕的不是累，那还能怕什么？我最怕的是生病。我们这样的小宫女，请不起太医，更不舍得花钱买药，一旦病了，就只能自己硬熬，熬过去了，命还在；熬不过去，一张破草席就给卷出宫了。热，好热！大丫，你别怪我，你都烧成这样了，这些银子……你撒手啊！你快病死了，你知不知道？我才不要和死人住在一起，亏心死了！别动我的钱！我也不是什么菩萨座下的童子，非要管你这烂差事。我是想去翻翻你的荷包，用你自己的银子求爷告奶奶给你买点药回来，哪怕是口药渣子，那比你在这等死强啊！不行，而且还有大用，这是我攒给大哥修房子的，是我攒给曾玉阿哥读书的。你真是个疯子，什么事能比你的命还重要啊？命都没了，你攒这些破烂银子给谁花？我想回去，宫外那片天那么亮，那条回家的路，还有村头那棵老槐树，那儿有人等着我呢。我得攒住我的银子，不能乱用的，哪怕1文钱都不能乱动。我真怕银子送的迟了，大哥会忘了他在宫里还有个大丫，他会忘了说好的亲事。我不能让曾玉阿哥为难，绝对不能。大丫，我就不知道你受过这种罪，我那时候还在书院安心读书，我真该死。行了，相公，收收你那泛滥的心思吧。韩大丫，你在这儿装什么可怜啊？要真是像你说的那样病得要死了，你现在还能全虚全伪的坐在这儿？我看你是编排了这些话，存想让相公心里不安生吧。是啊，再难的日子也都过去了，我这不是还好好的吗？比起在冷宫旁除草的日子，生场病确实不算什么。冷宫？你还去过那种地方？那都是后话了。后来，你真是个榆木脑袋，不舍得花钱买药，难道命也不要了？御膳房那帮看门的刚打盹，我去偷了块生姜回来，你赶紧给我趁热喝了。偷东西被抓到要打死他，你快走！废什么话！白水煮姜汤，烧得你出一身汗，总比硬挺着强。喝！韩大丫，还有那个姓张的小丫头，娘娘传你们去长乐宫。糟糕，难道是昨晚那块姜被发现了？他是为了救我才犯险的，绝对不能连累他。娘娘，千错万错，都是奴婢一个人的错，是奴婢病糊涂了逼他去的，也是奴婢嘴馋要吃的，您要打要杀，全都罚奴婢一个人吧。
你倒是个有情有义的，本宫还是第一次见把偷东西吃姜说得像要慷慨赴死似的。瞧瞧，不枉这小丫头昨晚冒死救你一命。行了，都别哆嗦了，起来吧。你们俩呢，也算和本宫有缘。长乐宫最近缺几个贴心又有趣的小丫头，以后就留在本宫这儿当差吧。那段时日其实过得真好，在长乐宫有了银子寄出宫，隔三差五便能收到大哥和曾月阿哥的回信。大哥，你当时在信里说，我寄回来的那笔嫁妆钱，你一点也没攒住，全都花了。大丫，大哥那也是为了你以后着想，那一半银子用来修了这老屋，我是想着等你们成亲时家里能宽敞些，让你能体体面的从这大门出嫁。剩下的另一半我全拿给了曾月兄弟，我是想着他若能用功读书，将来考上了秀才，你便能当上秀才娘子。我是真心盼着你们俩好。是啊，你信里就是这么说的。修了屋子给别人住，供了秀才给别人当相公，这盼头可真是够大的。那时候我拿着那些信，一个字一个字的看，在那宫墙里头，那是我想象中唯一的出路，只觉得日子只要熬一熬，总是有盼头的。照你这么说，哼，你在宫里哪是受罪，分明是去享福了。又是皇上又是娘娘，听着倒是风光。那后来呢？既然这么得宠，你怎么就没弄个妃嫔当当？再不济也该带点金银珠宝回来啊。后来淑妃娘娘被打入了冷宫。皇上，您以前说过，就喜欢臣妾这般古灵精怪，说这深宫太闷，只有臣妾能让您笑。那是以前，朕是九五之尊，天下第一人。朕原以为你年少爱玩，长大了总会收敛。朕赐你淑妃之名，就是希望你能稳重识大体一些。可你呢，这么多年毫无长进，就连孩子也教成这个样子，如今竟还敢对嫔妃下重手，当真是个疯魔了的毒妇！疯魔毒妇，你不信我，你竟然半点都不信我！皇上，淑妃娘娘父兄谋逆案已定，全家入狱抄家。三皇子也被禁军带走，即刻圈禁在西宫破锁。原来根本没有什么后宫争宠，你针对我是因为我父兄，你连我们的儿子都不放过，这披着情爱的宫廷，当真是伤人于无形。臣妾自请去冷宫赎罪。娘娘，带奴婢走吧，无论冷宫多苦，奴婢也要伺候您。奴婢也愿意跟着娘娘，求娘娘别丢下我们。翠萍跟着我，她性子烈，离了我活不成。但锦书，你不能跟着。娘娘，你性子最是稳重，我将三皇子托付给你。西宫那地方，没个贴心人照应，他活不下去。锦书，我求你替我好好照顾他，别让他灰心，也别丧了志。那一刻，宫门开隔，我与娘娘与翠萍隔开的不仅仅是宫墙，还有整整5年的光阴。那这5年，你们在那劳什子西宫，是不是过得连叫花子都不如？大哥想知道吗？那5年，老鼠才是我们屋里的常客。母妃在冷宫，不知能不能吃上一口热乎饭。殿下，奴婢明儿个再去多开几块荒地，咱们种的青菜就要长成了，日子总能熬过去的。姐姐，一切都会好的。母妃把三郎托付给你，我绝不能让母妃在冷宫还要为我担惊受怕。此后5年，
月凤断了，我带着三皇子种菜除草，缝衣抄书，日子虽然艰难如履薄冰，但好歹我们都活了下来。再后来便是新皇登基，大赦天下，我终于能出宫回家了。可我万万没想到，我回了家，先是被大嫂堵在门外嫌弃，接着就见到了我的未婚夫婿，高高兴兴地娶了我的亲小妹。可我万万没想到，我回了家，先是被大嫂堵在门外嫌弃，接着就见到了我的未婚夫婿，高高兴兴地娶了我的亲小妹。我就说嘛，在宫里真要混得好，哪能落魄成这副鬼样子？说到底还是你自己没本事，在那种鬼地方待了5年，没准早就染了一身晦气。锦书，你真是糊涂啊！那么多得势的娘娘你不去投奔，偏偏去趟冷宫和圈禁皇子的浑水，这种费力不讨好的事儿你也敢跟着去做？难怪啊，难怪后头你寄回家的银子越来越少，最后干脆几年都没个响动。我还以为你是在宫里享福，把大哥忘了。大丫，原来你过的也是这种苦日子，你早说呀！早说你在宫里没捞着好处，我也好早做打算啊。是啊，在宫里那5年能活下来已是大幸，所以我并不怪你们不等我，毕竟谁也没法守着一个生死未卜的人过一辈子。如今我孑然一身回来，积蓄全无，连件像样的首饰都没带出来，以后在这村里落脚，少不得要多养歌与小妹了。哎呦，这都什么表情？不就是多张嘴吃饭的事儿吗？韩栋，你亲妹子回来，你还打算让她饿死在门口？哪能呢？大丫，回家也挺好的，什么仰仗不仰仗的？走，先吃饭，吃饱了比什么都强。相公，我想吃那块瘦肉，你给我夹过来。这汤有些烫了，相公，你快给我吹吹。这些年你们过得确实不错，这菜色比西宫过年时都要好。放屁！韩栋，你那宝贝小妹到底还是不是个人？大丫才进家门半天，屁股都没坐热呢，她就急着要把亲姐姐往外推，她那是心疼大丫吗？我看她是怕大丫回来抢了她的秀才宫。哎呦，我的祖宗！你小点声，你坐下，快坐下说。你这嗓门，非得让大丫听见不可吗？听见又怎么了？敢做还怕人听见？你说那能怎么办？大丫如今年纪毕竟大了，都25了，在乡下那就是嫁不出去的老姑娘。总这么待在家里白吃白喝，村里人的唾沫星子都能把咱淹死。小妹也是想早点给她找个归宿，还有什么办法呢？我呸！找归宿，找个刘瘸子那样的也叫归宿？我看你们兄妹3个就是没良心的畜生！我真是做了8辈子的孽，才嫁给你这么个玩意儿。这些年，大丫从宫里一笔一笔往家寄钱的时候，你提过她半句吗？你拿她当过亲妹子吗？你分明是拿她当外人。那修房子的钱，我连个响动都没见着就没了。你连我也当外人防着是不是？原来曾月那个眼神，不是舍不得，是心虚。怪不得小妹这么急，她是真的怕了，怕我会抢走她费尽心机得来的秀才相公。在宫里10年，连老鼠洞都睡过。回了亲大哥的家，竟觉得这辈子比冷宫的还要冷。让开让开，别在这儿碍手碍脚，我算是看透了，我就是你们老韩家的外人，
天天给你们当牛做马，还得伺候这一大家子。嫂子，我来帮你添火。用不着，我才不受这窝囊气。伺候完这顿，我一会儿就收拾包袱回娘家去，谁爱干谁干。哼，有些人呐，也别太不拿自己当外人。这没名没分的，总在大哥家里待着，算怎么回事儿？整天白吃白喝的，看着就让人心烦。吃饭还堵不上你的嘴，当着大丫的面胡说八道什么？我说错了，这家里的粮米是天上掉下来的。既然大嫂这么说了，大哥，我就不麻烦大家了。大哥，既然家里为难，我打算走了。你别听你嫂子瞎说，这就是你家，你走什么呀？回来，快回来坐下。回来，快回来坐下。大哥这副样子，不像是舍不得我，倒像是在等什么人。姐姐，你瞧谁来了？姐姐，这些年你在宫里过得太苦，身边总得有个知冷知热的人疼你。这刘大哥是咱隔壁村的，家里厚实，他可不嫌弃你年纪大。既然回了家，你就赶紧把这事儿办了，赶紧嫁了吧。我不嫁。你不嫁？韩大丫，你也不用镜子照照自己，你都25了，在宫里伺候人伺候傻了吧？难不成你还想在家里赖一辈子，让我们全家供着你吃干饭？大哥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你是这家里的顶梁柱，难道真由着他在这白吃白喝？大哥，我是真的想不通，这10年来，我从宫里一笔一笔寄回家的银钱，你修了这亮堂的老房，添了院里的营室，如今我回来了，难道这家里竟连我的容身之所都没有吗？大丫，你总得有个归宿啊！你如今回来了，无权无势，小妹她费心给你寻这门亲，也是为了你好。韩栋，你真是又窝囊又坏！你听听你说的，这是人话吗？还有你，韩小妹，你那心眼真是坏透了，拿亲姐姐换彩礼，你也不怕遭雷劈！还有你，刘瘸子，别以为老娘我不认识你，你这花心老王八，当年偷看人家大姑娘洗澡，被生生打断了腿，全村谁不知道？就你也配娶媳妇？撒泡尿照照你自己那德行吧，那脸皮怎么就比城墙还厚呢？大丫，你也是，既然看清了这窝狼心狗肺的东西，不想嫁人，那就赶紧走。这老韩家不做人，没你的地方，也没老娘的地方。韩栋，老娘今天就回娘家去了，这日子爱谁过谁过。大丫，你走不走？嫂子，谢谢。你这刀子嘴豆腐心的女人，倒比这血亲对我还要好。你现在就滚！你这只会撒泼的母老虎，我哥早就受够你了，休了你才好呢！刘瘸子，你在这愣着干什么？他不能走！我刚才已经收了你的彩礼钱，这门亲事我做主就能行。他生是刘家的人，死是刘家的鬼，你赶紧把你的婆娘领回家去！你怕什么？我相公可是正儿八经中国的秀才公，有秀才公作保，谁敢说这亲事不合规矩？我这姐姐在宫里可是待了10年，那可是专门学过怎么伺候人的。你还磨蹭什么？钱都交了，她已经是你媳妇儿了。常言道，打刀的媳妇儿揉到的面，她不过是个没人要的老女人，你尽管去拽她。大美人，跟我回家吧！我看谁敢动他，老娘今天跟你们拼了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！邻里乡亲的看着，这可叫我怎么做人啊！苦命啊！
韩小妹，你如今还怀着孕，如此作恶，难道你连为你肚子里的孩子积点阴德都不愿意吗？韩大丫，你少在那儿装清高！只有你彻底嫁了人，我才能睡得安稳，我才能在这个家里抬起头来。你倒是嫁呀！你凭什么不嫁？住手！成何体统！住手！成何体统！小妹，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哪里还有半分大家闺秀的温良？你实在是过分了！相公，我只是想给姐姐找个好归宿，我怕她一个人在外面受苦，你别生气。大丫，如今闹成这样，这刘瘸子的亲事怕是难成了。我也不能眼睁睁看着你无家可归，坏了名声。你若是不想嫁他，那就还是嫁我吧。不过小妹如今是正妻，你进门只能委屈你做妾。你笑什么？难道这不比嫁给那个瘸子强100倍？曾月，你可真是打得一手好算计，吃着我卖身换来的银子，娶了我的亲妹妹，现在还要我进门做妾，再落一个不忘旧情的好名声。你简直不识好歹！我这是在救你。哟，这一家子人倒是热闹得很啊。锦书，太后娘娘说的一点都没错，你这次回来可算看清这帮所谓的至亲是什么真面目了。大丫，这位贵人刚才管你叫什么？锦书，那是你吗？是，进宫第3年，我就早已经改了新的名字。大丫这个名字早就在那场大雨里死透了。锦书，哎呀，这可是天大的好事啊！你如今当了大官了，这怎么也不提前跟家里说一声啊？你看这闹的，咱们这不是大水冲了龙王庙吗？锦书，这名字取得极好，云中谁寄锦书来，倒真符合你的性子。你早该把这件事说出来的。我和小妹，我们这些当亲人的，肯定都会打心底里替你高兴。锦书，这位贵客还有门外这些随从，都是你带回来的下属吧？快请贵人上座。小妹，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去给锦书和贵人沏茶，要最好的那罐。锦书，你笑什么？可是觉得家里太简陋，慢待了贵人。怎么，这就开始高兴了？刚才逼我嫁给瘸道时的那股狠劲儿去哪儿了？大丫，看你这孩子，刚才那是开玩笑，当不得真。能用大丫这个土名字看清你们这一个个的真面目，我觉得这10年卖身的代价值了。至于锦书这个名字，那是太后娘娘赐的，和你们这群人没有半点关系。锦书，你听我解释，我刚才也是为了你的名声着想。你在这村里一个孤身女子，我那是没办法的法子。把你的脏手拿开！就凭你也配叫这个名字？怎么样？回来这一趟，是不是真被太后娘娘给说中了？这些所谓的亲人，当真是没一个长良心的。是啊，太后娘娘阅人无数，她老人家说的对，这世间最经不起试探的，就是人心。飞鸟尽，良弓藏；狡兔死，走狗烹。我对韩家没了利用价值，他们便恨不得把我骨头渣子都榨干。好样的，妹子，原来你是在这儿扮猪吃虎呢。那什么飞鸟走狗的，嫂子听不懂，反正我瞧出来了，你这回是带了真本事回来的。别跟他们客气，这帮无情无义的，你就得狠狠地打他们的脸。嫂子，坐下歇会儿。我14岁卖身，10年间寄回的银子让大哥修了这亮堂的新房，添了营生，让我的未婚夫婿读了书，成了体面的秀才。可我孑然一身回家，迎接我的是什么？
是亲大哥的嫌弃，是未婚夫婿另娶他人的背叛，是亲妹妹步步紧逼的算计。你们甚至连3、5天都等不了，要把我像牲口一样许配给一个德行败坏的跛子。这就是我疼了10年的亲人。不，锦书，你听我说，这都是误会。我心里是有你的，我刚才说纳你为妾，也是想护着你啊。你们这群狼心狗肺的东西，别在这里装模作样了。你这个贱人，你怎么敢打我相公？他可是正儿八经考取了功名的秀才，你不过是个在宫里伺候人的奴才，你凭什么打一个秀才公？你这是反了天了！你是想去坐牢吗？打就打了，怎么？难道就凭他这张脸皮长得比城墙还厚，我这手就使不得力，打不得了吗？我杀了你这个贱人！秀才，好大的架势啊！在这穷乡僻壤里待久了，倒真把一粒芝麻当成西瓜了。便是曾经的三皇子，也就是如今登基称帝的陛下，见着我们锦书，那也是要给3分薄面的。你区区一个没见过世面的酸树子婆，算哪根葱，也敢在这里叫嚣？天哪，这韩家到底是招了什么祖宗回来？三皇子，陛下，这脑袋还要不要了？大丫，你不是说你在宫里过得很艰难吗？不是说吃不饱穿不暖，天天被老鼠围着吗？是啊，我是说过，那5年的日子，确实如我所言，艰难万分。大哥，在宫里那5年，我寄不出银子，你们隔着厚厚的宫墙，瞒着曾月娶了小妹的消息，瞒了我有好多年。你们有耐心瞒我那么久，怎么就没点耐心？哪怕只是对我这个刚回家的妹妹，再装上1、2天的慈爱呢？哪怕是装，我也认了。大丫，不，锦书，大哥错了，大哥那是被猪油蒙了心，大哥心里还是有你的，你饶了大哥这一回吧。大哥，哪怕你今早只是冷淡些，让我收拾东西离开，我都不会再多说什么。可你竟然想亲手把我推进刘瘸子那个火坑，你好像从来就没拿我当过妹妹。我没不拿你当妹妹，我那是为了家里好啊，锦书，我是你亲哥啊！他不配当我大哥。翠萍，我不想再听见他的声音。没听到锦书姑娘的话吗？曾月，你方才口口声声自视甚身份是秀才，觉得高我一等，可你这读书人，难不成就没打听过外头的消息吗？什么消息？登基的新皇，他行3，而如今垂帘听政、母仪天下的太后娘娘，便是曾经被贬入冷宫的淑妃，而他们，便是你方才口中那个不学无术、不得重视，跟着就没前途的皇子与嫔妃。完了，全完了！曾月，你以为我昨日放过你们是心软？我不过是想看看，若我不带半点富贵回来，你们这所谓的血脉亲情能伪装到几时？锦书，
我那是被逼无奈，我是为了保全咱们两家的面子。你如果早说，早告诉你。那现在慢慢讲给你听，听完你就明白了。翠萍，告诉他，娘娘是怎么熬过那些日子的。怎么熬？在那个漏风漏雨的破地方，娘娘吃的是发霉的冷饭，睡的是潮湿的枯草。我记得，娘娘再次出来那天，她只对我说了3个字：死心了。是啊，可你们不知道，一个女人若是彻底死了心，这天底下的男人，在她眼里不过是算盘上的珠子。皇上，臣妾在冷宫里日日抄经，终于明白了，臣妾从前太任性，仗着皇上宠爱便失了分寸。臣妾，你这匹性子最烈的马，在这冷宫里磨了3年，倒是终于被朕驯服了。臣妾往后只是皇上的臣妾。先皇以为那是顺从，是温柔小意，他享受着驯服烈马的快感，可他不知道，这种虚与委蛇比毒药还烈。如今这宫里，也就你最让朕省心。这个孩子，朕原以为养废了，没想到竟是这般通透。这模样，这性子，你看，咱们的孩子才是最像朕的那一个。皇上说的是，他自然是像您的。快，把先师新炼的9转灵丹呈上来！朕感觉朕的力气在流失，朕要长生，朕还要这江山万年！好，还是你最懂朕。那些逆臣都在说朕老了，朕要让长生不老的威严！皇上莫急，这些朱砂、水银、符水都是臣妾特意为您寻来的补药。您服下它，那些鲜活的肉体便能让您忘却岁月的流逝。解说，你看那丹药，那是长生药，那是催命符。娘娘这一手温柔刀，真是切中了皇上的心。朱砂水饮不是毒药，胜似毒药。先皇在晚年以为得到了想要的一切，却不知他早已被这株菟丝花勒断了脖子。皇上沉迷丹药，朝政荒废，天下已然废反阴天。淑妃，他已经整合了其父兄的9部，这宫里变天了。星星之火可以燎原，三皇子在朝堂几番波折，终于在这满宫的残垣与算计中，坐上了那把至高无上的皇位。锦书，陛下今日下旨大赦天下，咱们这些老姐妹想回家的都能回家了。陛下还特意问起你，说以后咱们就都是好日子了。是啊，天亮了，熬了10年，终于等到了这一天。锦书要回家了。是呢，奴婢今日便要启程了。离家10年，这一遭能全虚全尾的回去，还要多谢皇上和太后娘娘开恩，赏奴婢自由身。锦书，本宫从前觉得，本宫最是看重你。娘娘，本宫一直以为你和翠萍，一个是火，一个是水。翠萍性子跳脱，你性子稳重。可临了本宫才发现，本宫看错了你。
实则翠萍那丫头心够狠，她能在这深宫里生生剜掉自己的情面。可你，锦书，你看起来稳重，心底里却还像个孩子，守着那点念想不肯撒手。奴婢不知娘娘深意。本宫当初给你赐名锦书，是因着本宫见过你在那西宫破锁里，就着昏暗的烛火，一封又一封的写着寄回家的书信。那时候，那是你的命。可锦书，你看看本宫，本宫入宫数10载，曾以为那是唯一的依靠，可结果呢？便是亲如枕边之人，说背叛便背叛了。10年的光景太长了，长到足够把一张白纸染成漆黑，长到能让最淳朴的汉子变成豺狼。锦书，你在这宫里陪着本宫死过一次，你该懂本宫真正想说什么。那些信里的人，还是当初的人吗？娘娘，您教过奴婢读书，奴婢明理识字，您让奴婢看着宫里的明争暗斗，奴婢也懂了人情世故。跟在您身边沉浮10年，奴婢比谁都清楚，人心最不可靠。只是，那是奴婢坚持了10年的念想，即便那是火坑，奴婢也想回去再试一次。也罢，这世上之人大多是不撞南墙不回头的。你既要去，本宫便放你去。翠萍，你进来。锦书，你这次归家，本宫不拦你，我会让翠萍带着人在暗处跟着你，但她只会远远跟着，不到万不得已不会露面。你要记住本宫的话，回乡这一路，你不必带任何金银细软，也不必穿什么锦衣华服，你就这样简简单单的回去。娘娘是想让奴婢看清人心隔肚皮，你且回去看看吧。奴婢明白娘娘深意，多谢娘娘恩典。这回都明白了吧？其实娘娘吩咐我素衣回乡时，我心里还存着最后一丝侥幸。我想着，哪怕你们只是做做样子，留我吃口剩饭，我也认了。我不过是想看看你们会怎么对我。可你们呢？你们连演都懒得演一下。骂得好！让你们这群混蛋不做人，天天算计这个算计那个，这下踢到铁板了吧？站住！姑奶奶，大贵人，您饶了我吧！我就是个跑腿的，是韩家小妹收了我的钱，非要让我娶您的，我不是故意的呀！我知道，所以我不怪你。真的？非但不怪你，我还要送你个大好的活计。你这年纪虽然是大了点儿，不过不耽误送进宫里，给太监们当个端茶倒水的杂役吧。不，杀了我吧！我不要当烟花！堵了嘴，即刻押送进京。别看了，下一个就是他了。姐姐，这时候想起我是你姐姐了。刚才收刘瘸子彩礼，指着我骂老女人的时候，你可不是这么叫的。
的姐姐，她看你的眼神总是不对劲，我嫉妒，她还念着你。姐姐，我求求你，看在咱们同胞姐妹的份上，放过我吧。我怀着孕呢，韩家和曾家的种都在我肚里，你不能伤害你的亲外甥啊！小妹，其实你方才骂的没错，我这10年的确是在宫里伺候人呢。我这10年的确是在宫里伺候人的。没有，我没说过，那是刘瘸子说的，对，是他胡说的。可你知道吗？这皇宫深院里折磨人的法子比天上的星星还多，有些手段甚至能不留一丝痕迹，不见半点鲜血，就能让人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，痛不欲生。当然，你毕竟是我亲妹妹，我不会要了你的命，更不会让你死。锦书，像这种蛇蝎心肠的东西，弄死他都嫌脏了咱们的手。你说吧，想让他怎么个痛不欲生法？小妹，你口口声声说我是伺候人的奴才，说你如今是高人一等的秀才娘子，可你忘了，你身上穿的蜀锦，头上戴的银簪，肚里孩子养胎的补药，哪一样不是花着我这个奴才卖身换回来的钱？不，那是我相公挣的，那是韩家的。翠萍，宫里教导犯错的小宫女，除了动刑，还有什么法子能让他们记清楚自己的身份？那法子多的是。既然他觉得自己金贵，那就剥了他那层偷来的皮，让他在那儿自审。好，我不动你，是为你腹中胎儿积福，但你这张嘴欠下的债，得还。那法子多的是。既然他觉得自己金贵，那就剥了他那层偷来的皮，让他在那儿自审。好，我不动你，是为你腹中胎儿积福，但你这张嘴欠下的债，得还。翠萍，把他身上那些用我银钱买来的绸缎首饰统统剥下来，一件不留。再让他在那儿把他如何算计亲姐，如何贪墨卖身前的丑事，大声给村里的乡亲们讲清楚30遍，漏了一个字就从头再来。不，你不能这样，你这是让我去死！死！你这种祸害哪舍得死啊？穿着锦书卖命换来的衣裳咒他去死，你哪来的脸？开始吧。我韩小妹狼心狗肺，霸占亲姐姐卖身钱。大点声，没吃饭吗？抢夺亲姐姐未婚夫。县令大人，我想断亲，可使得？是的，姑娘受此大辱，断亲乃是合情合理。姑娘，断亲书在此，请过目。既然亲缘已断，那这当年用我卖身钱起的房子，我也没理由留给外人住了。把这屋子给我推平！不能啊！锦书，小妹，我错了，大哥真的知错了，你不能拆了这房啊，这是咱家的根啊！你不配！等等！先等这一会儿。好妹子，让嫂子进去把我的被褥细氅拿出来，行不？这破地方我是一刻也待不下去了，早就想卷铺盖回娘家了。大嫂既然开口，当然可以。你们几个先住手。翠萍，你说好笑不好笑？血脉亲情，那些有着血脉亲情的一门心思算计我、作践我，反倒是一个毫无血缘关系的大嫂，在这种时候还想着护着我。
这叫仗义每多屠狗辈。有些人抛着人皮，里子却连畜生都不如。大嫂，我再问你一句，离了这韩家，你愿不愿意顺便把这和离书也签了？哎呦，和离，这好事儿还有我的份儿呢！离，赶紧离！守着这一个窝囊废物，一个小气记仇鬼，还有一个眼高于顶的酸秀才。妹子，你不知道，在这老韩家，天天看着这几个狗东西，可真是像待在茅坑里一样难受。妹子，如今你是个大人物，你说啥是啥，我听你的。师爷，当场你输。锦书，我知道我伤了你的心，可你看在当年的情分上，真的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吗？我心里从没放下过你啊。从前那些事儿都是你小妹撺掇的，我娶她也是逼不得已。如今我认清了，我愿意现在就写休书把她赶出门，重新娶你，入赘，对，让我入赘到你家都可以。你这个见利忘义的烂人！当初你是怎么求我哥把大丫的钱给你交学费的？你在我炕头上说要一辈子对我好，现在见他得了势，你居然要休了我！锦书，你相信我，我心里从始至终只有你。我有功名在身，往后我成了进士，你就是官太太，我一辈子对你好。曾月，这种话从你嘴里说出来，真叫人倒胃口。不用了，更不需要。另外，我也提醒你一声，从今天起，你已经没有功名了。你胡说！我是朝廷录取的秀才，功名是学政钦定的，你不能毁了我的功名！你这是滥用私权，我要去敲鼓鸣冤！不是滥用私权，而是因为你的薄情寡义。太后娘娘早在赐我回乡时，就已经预料到。县令大人，看清楚了！太后手敕，薄情寡义，德不配位，即刻革去曾月秀才功名，永不续用。这就是你的报复吗，锦书？你好狠的心，你毁了我一辈子！狠吗？比起你在我卖身救命时另娶他人，比起你想让我进门做妾，这点惩罚还没完呢。我说过，祝你和我的小妹白头偕老，永不分离。韩大丫，你少装好人！你就是想让我这辈子守着个没用的废人过日子，你就是想让我不好过。是啊，我就是想让你不好过。我要你紧紧抱着你从我这儿抢走的东西，眼看着它怎么变成一滩烂泥。走上哪儿去啊？锦书，这两货在家里白吃白喝，花着你的卖身钱，在村里招摇撞骗。今天不给他们点教训，我这口气咽不下去。有道理。饶命啊！锦书，我是你亲大哥啊，咱们是一家人，你怎能如此狠心？亲大哥，从我卖身入宫换你盖房的那天起，你只当我是个能寄银子的物件。我在西宫吃粗茶淡饭，没日没夜缝衣抄书的时候，你用着我的钱，可曾有过只言片语的关心？音讯断了，你只当我死在外面，急着用我的彩礼钱给小妹办婚事。如今看我带了贵人回来，又来跟我谈血脉亲情，未免太可笑。功名没了，我的秀才，10年寒窗，你竟然一句话就给我毁了！毁掉你前程的不是我，是你自己那颗
德不配位的贪婪心肠。锦书，你当真如此绝情？我等了你整整数年，若非你一入深宫便迟迟不归，我怎会迎娶你小妹？你当真半点旧情都不念？当年老槐树下的诺言，你全都忘了？诺言，10年前，我手握玉环，满心期许，以为宫外有人等我归家成婚。可你呢？我入宫不过数年，你便顺水推舟娶了我小妹。不就是看锦书那几年寄不回钱了，而你急着用韩家的银子和关系在乡里显摆你那点秀才名声吗？你明知他心性狭隘，善妒刻薄，依旧贪图安逸娶了他。后来我归家，你见我一身朴素，便觉得我落魄无依，先是假意愧疚，索要玉环，见我安分忍让，又生出龌龊心思，想纳我为妾。曾月，你的深情从始至终都裹着自私的算计，你等的从来不是我，是一个能安稳过日子，能继续贴补你读书的女子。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，平日里满口仁义道德，原来是个吃软饭的薄情鬼。就是，活该被革了功名。这种人要是当了官，那才叫没天理呢。你这个忘恩负义的白眼狼！韩大丫，你别忘了是我们韩家辛苦苦养你长大，如今你飞黄腾达了，就回头这样糟践亲人吗？我呸！你就算日子过得再苦，也绝不会向你这种冷血的贱人低头。养他长大，真是天大的笑话。父母早亡，是谁自小起早贪黑洗衣做饭伺候你们？是谁为了让哥哥盖房，让你相公读书，生生把自己卖进宫里受罪？是锦书。你们拿着他用血汗换来的银子享乐度日，现在你锦衣玉食，他两手空空，反倒有脸说养他。今日我不打你，是看在你腹中胎儿无辜，别以为你这张老脸有多金贵。小妹，我不动你，但我会让你明白，你费尽心思抢走的一切，到底有多廉价。曾月，你刚才不是说为了我可以写休书，甚至入赘吗？相公，你快告诉他你不会的，对不对？你说话呀！相公，救救我！咱们还有孩子啊！滚开！若不是因为你和你哥当初撺掇我娶你，我今天还是高高在上的秀才。都是你这个扫把星害了我。韩小妹，你看清楚了吗？这就是你背信弃义抢来的如意郎君。你以为他真的爱你？他爱的从来只是他的秀才身份和安稳生活。如今这些没了，你在他眼中连这地上的烂泥都不如。瞧瞧，平时韩栋在那儿显摆这大房子，原来全是吸亲妹子的血起的。那个曾秀才更不是东西，拿着人家的卖身钱读书，转头就娶了人家亲妹妹。这种忘恩负义的畜生也配当读书人？报应，真是报应！韩栋、曾月，你们平日里算计这个算计那个，没想到今天踢到铁板了吧？妹子，多谢你拉把嫂子一把，让我脱了这苦海。老韩家这糟蜂窝子，谁爱待谁待。老娘回娘家过舒心日子去了，咱们京城见。这偌大一个韩家，血脉相连的个个心怀鬼胎，反倒是大嫂这个外人活得最是坦荡。县令大人，下官在，金淑姑娘请吩咐。推屋，动手，给我拆！房，我的房没了！锦书，你好狠他的心！你这是要绝了韩家的根啊！根，10年前我孤身一人入宫，前路茫茫，举目无亲的时候，你这个当大哥的，可曾为我留过半分容身之地？我在深宫之中，顶着旁人的白眼与苛待，省吃俭用把每一文钱都寄回来。你们住着我拿命换来的房屋，吃着我用血换来了的粮米，那一刻，你们住得心安理得吗？如今房屋既然归我处置，我想拆便拆，你又凭什么在这奢求我的怜悯？这韩栋一辈子就守着这房子显摆，这下好了，
什么都没了，何止房啊！你瞧那曾秀才也变白身了，韩栋自己众叛亲离，成了全村的笑柄。往后这日子可真是有得熬了。肚子好痛，相公，救救孩子！哎呀，出人命了！韩家小妹晕过去了，快瞧瞧，那地上是不是见红了？那婆子，你既懂些医理，还不快上去瞧瞧？若是人死在这儿，没得脏了锦书姑娘的地方。不好，这是大痛之下动了胎气，脉象乱得厉害。那他要不要紧？赶紧找个干净地方让他静养。若再受半点刺激，大人孩子都保不住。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搭把手！锦书，你瞧瞧这曾月，自己的女人和孩子就在泥里躺着，他倒像是见到了债主一样。因为他心里清楚，从这一刻起，这个女人还有那个没出世的孩子，已经不再是他往上爬的垫脚石，而是他这辈子都甩不掉、挣不开的枷锁。没了功名，还要守着这么个疯妇过一辈子，这便是我的报复吗？路是他们自己选的，当初为了私欲背叛我的时候，他们就该想到会有因果轮回的一天，善恶有报，天道好轮回。从今日起，这世上再无韩家大丫。大人，烦请将此文书张贴在乡里最显眼的告示处，我要让这10里8乡的众人都知晓，我锦书与韩栋、韩小妹恩断义绝，死生不弃。我锦书与韩栋、韩小妹恩断义绝，死生不弃。下官遵命，定当办得妥妥当当，绝不让这等狼心狗肺之徒再坏了姑娘清誉。锦书姑娘，此件事了，您看是否即刻启程返京？下官早已备好了最上等的马车和随行护卫，定会一路护送姑娘平安回京面圣。哼，算你识相，折腾了大半日，我们锦书也累了。走吧，太后娘娘和陛下还在京里一直挂念着你呢。若是再留久了，咱们这做奴拜的可担不起他们的忧心。是，姑娘请，马车已备好。都是你害的，报应啊！这就是吸干了亲妹子血的下场。什么秀才，什么功名，到头来连个遮风避雨的瓦片都没喽。这片地埋了我的前10年，也看清了人心的薄凉。如今恩怨了结，也该去过我自己的日子了。锦书，往前看，启程吧。锦书，快瞧，总算是回了这繁华地界了。瞧这人烟，瞧这热闹劲儿，哪是那穷乡僻壤能比的？是啊，还是京城好。走了这一遭，倒觉得这阔别的10百天，像是过了10年那么长。锦书姑娘，您可算回来了，娘娘都在慈宁宫念叨半日了。锦书，咱们到家了。奴婢锦书叩见太后娘娘，愿娘娘万福金安。锦书，你可算舍得回来了，快过来本宫身边坐。这一趟回乡，路也走了，人也见了，跟本宫说说，你那心里的结可都解开了？多谢娘娘挂念，此番回乡，前尘往事已尽数了结，奴婢亲眼看过了，也就彻底死心了。如今这世上再无牵绊。娘娘当年的安排，让奴婢素衣还乡，起初奴婢还不解，如今方知其中深意。若非娘娘，奴婢怕是还在执迷不悟。娘娘的大恩，锦书感激不尽。看清了就好，这世间最毒的不是蛇蝎，是人心。
锦书，跟本宫好好说说，那穷乡僻宫里，你的亲哥哥、亲妹妹到底是怎么赢你的？回娘娘，奴婢这遭回去，倒是看了一场比戏台上还精彩的大戏。大哥眼里只认得奴婢寄回家的银子，见奴婢空手而归，便要把奴婢发卖给村里的无赖瘸子换彩礼。那个曾月拿着奴婢卖身的钱读了书，转头就娶了奴婢的亲妹妹，甚至还让奴婢进门做妾，说是全了情分。做妾？哼，这落魄书生心肠倒是不小。小妹喊小妹，更是为了那点虚乌有的嫉妒，恨不得奴婢立时就死在那瘸子手里。奴婢按着娘娘的教诲，由着他们演，看够了，也就把这10年的血缘一刀两断了。苦了你了。贫贱之时见人心，富贵之时见本性。他们在你落魄归来时，连半分伪装都愿给，急于算计驱赶，足见这一家子骨子里的凉薄。不过，你这断亲推房的一招做得极好，对这种狼心狗肺之徒，就是要斩草除根。是娘娘教得好。行了，不说那些晦气的人了。陛下得知你今日回京，已然在御书房等了你2个时辰了。陛下，三郎那孩子你还不知道吗？当年你陪着他在西宫那破地方熬过5年的苦日子，连口热乎饭都要分着吃。这份恩情，他一直死死记在心里。快去吧，如今你回来了，定要先去见见他，免得他连批奏折的心思都没了。是，奴婢这就过去，遵娘娘旨意。锦书姑娘，陛下刚才都问了3回了，说您要是再不到，他就要亲自去慈宁宫接人了。有劳公公引路。锦书姐姐，你可算回来了，这一路受苦了。奴婢锦书参见陛下，陛下万安。不必多礼，姐姐与朕之间何须这些虚礼？当年在那圈禁之地，若不是姐姐悉心照料，在那没吃没穿的日子里不离不弃，朕未必能撑到坐上这龙椅的今日。如今天下安定，朕已然执掌乾坤，朕早已想好，要与你这世间无上的封赏，金银财宝，京城最阔气的宅院，便是你想要在朝中领个女官职衔，或是想在宫中得个尊位，只要是姐姐想要的，尽管开口，朕无有不准。陛下厚爱，锦书明旦忤内。只是奴婢入宫这10年，在这红墙绿瓦里看尽了宫闱纷扰，人情翻覆。这功名富贵于锦书而言，不过是过眼云烟。此番回乡，奴婢已然亲手斩断了过往。如今奴婢心中只有一个念想，只盼往后能远离这京城的喧嚣是非，寻一处江南水乡那样的清静之地，安安稳稳地度过余生。还望陛下成全。深宫繁华，在外人眼里是泼天的富贵，可在姐姐眼里，怕只是重重的枷锁。朕明白你的心思，这笼子终究是留不住向往自由的飞鸟。既然你决意归隐，朕绝不勉强。江南水乡富庶安宁，朕记得你从前最偏爱那里的山水。朕赐你江南一处上等别院良田百亩作为封邑，再赐你仆从数人伺候起居，另赠金银绸缎10箱，保你这辈子衣食无忧，当个逍遥富家翁。除此之外，朕再赐你这枚通行令牌，凡大圣朝治下，天下各地关卡州府见此牌如见朕亲临，谁若敢为难你半分，斩立决。谢陛下隆恩。10年了，
这10年里有算计，可到底也有娘娘和三郎给我的那点子暖意。如今恩怨了结，恩情也报了，该走了。办妥了，陛下可难为你了。办妥了，陛下准我归隐江南，赏赐也已安排妥当，咱们再过几日收拾好行装，便可离京启程了。当真？哎呀，太好了！我早就想陪你去那江南走走了。往后咱们远离这朝堂深宫，日日去看那烟雨流水，喝点小酒，再不用担心哪句话说错了掉脑袋，那日子该有多快活！是啊，该有多快活！这南边湿气重，容易落下腿疼的毛病，这些老参和祛湿的药材你都带上，还有这些云缎，最是亲肤。江南的夏天热，裁了衣裳穿才不遭罪。娘娘，您给的已经够多了，奴婢受不起。在本宫心里，你早不是什么奴婢，你守了三郎5年，守了本宫10年，这些身外物算得了什么？此去江南，山高路远，你要记住了，万事小心。若是在外面受了半分委屈，或者是想念京城了，随时回来，这慈宁宫大门永远为你开着，这里永远有你的一席之地。锦书谨记娘娘叮嘱，绝不敢忘。娘娘，回吧。10年深宫尘坟，大丫在那儿死了，锦书在那儿生了，如今离了这红墙，前方便是我的心上。锦书，快看，那儿就是咱们往后的家了，比画里画的还要美。是啊，算计、斗争、血脉仇怨，都留在北方那场大雪里了。往后，咱们只跟这清风流水作伴。大牙，我是你亲哥呀，你拉我一把！呸！吸血鬼，活该饿死！要不是你当初非要嫁我，我也不会丢了功名。你这丧门星！你这没用的废人！那是你亲生女儿，你没钱买米，你打我有什么用？快点干活！你这种净了身的废物，这辈子也就配在这儿等死了。个人有个人的归宿，他们困在自己种下的恶果里耗尽余生，而我终于拥有了自己的余生。走吧，翠萍，吃饭去，往后都是好日子了。